这台保时捷在高速上突然一声巨响，整个车头都趴了下去。开车去了 4S 店检查，师傅说是空气减震老化漏气，换一条14800。车主一听当场就接受不了，便询问能不能修回去。4S 店表示减震是没得修的，全世界都修不了，只能换总成。还好车主之前收藏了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通过视频联系我，直接把车开了过来。当我们把减震拆解后，发现皮囊直接炸开了一个大口。下面还是看我是如何将它修复回去的。首先换上新皮囊，然后利用专用设备端头扣压回去。虽然师傅的技术已经是炉火纯青，每个步骤依旧不敢有半点粗心。都看到这里了，手艺人创作不易，能不能帮忙点个赞，鼓励鼓励？不到1展台的功夫，气包就扣压好了，然后把修好的机芯与气包组装起来。装车前放入水中再次检测，已经不漏了。你们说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